在小龟码头这里呢，也有一个露营基地啊，前面呢搭了好大的一个天幕帐篷在这里啊，我们进来看一下。这里还有几栋非常别致的小木屋啊，总共就3栋，每一栋呢也是一套客房。看一下这个露营地，这一块草坪还是挺干净的，周围呢都用这些防护网把它围起来了。这里呢是昨天晚上刚好应该是搞完活动，所以呢现在看上去有点凌乱了啊，还没有收拾。像这个地方啊，它就很适合一些团队公司呢，以这种主题活动在这边包场，晚上呢就可以开展一些露营派对啊。场地还是不错，有这么大啊，一般100-200人的团队呢都是可以容纳得了啊。但住宿就住不了那么多人。这边的帐篷呢，我大概看了一下，应该住个30-50人没问题。那其他的如果说住不下，就只能说住到小桂村里面的民宿。民宿价格也还好，一般200-300块钱。如果说是平日的话呢，可能更便宜，100多块钱就可以订到一些客房。仍然倚在失眠夜，望天边星數，連聽見小提琴如入詞數，在跳踏。